健的观念。坐下来的时候，请你通通把脚伸长，不要让它接触人，那是健康。不要弯曲，尤其是我们打电脑很喜欢做一个弯曲，盘腿合乎。瑜伽很多这个动作，也不要做这个动作太多。好，有没有下一个个案？请来。那你准备去开刀看看好不好？这。好，来自我介绍，来讲讲你的故事啊。还有教授，各位现今大家好。那我是桃园瑞丰国小的老师，国小老师。那我讲的跟刚刚这位先生所遇到的有点类似啊，比较有点像趣事这样子，比较有趣的就是。我大概在3月中的时候嘛，然后有一天就睡觉起来，然后就奇怪，觉得怎么整个膝盖是肿胀的，然后会热会肿胀啊，然后我就先去看一个骨科诊所，大概看一下，他说哦，那就拿那个超音波啊，帮我照一照，哎，你这个有积水啊，怎样啊？然后就开个消炎药，还有肌肉松弛剂，然后再帮我打个针这样子，然后就叫我回去休息几天，可能就会好。那后来呀，我也没有再回去复诊了，因为那时候感觉是有点肿胀，啊，然后我就继续去打球啊，因为很喜欢运动嘛，就继续打球，然后打到有一天，打一打就起来，隔天不能走路，整个就觉得很紧，啊，除了肿胀以外，会有疼痛的感觉，然后我就赶快到那个地区的那种诊所骨科去看，然后骨科的医师就说，哦，我看你这个很像痛风呢，因为他看我体型又很胖啊，然后开始又帮我。验那个什么尿酸啊，验什么？然后我回去就开始就是，斋戒沐浴这样子，每天都是吃的很清淡啊，然后吃了隔1个礼拜去看尿酸，那在那个1个礼拜之间呢，我想说哦，有可能不是受伤嘛，是痛风的关系嘛，我就那不是骨骼，不是什么肌肉的问题，我就赶快我又拼命去打球，忍着痛又拼命去打，然后隔了1个礼拜去看看那个尿酸的报告，结果不是啊，只是偏高而已啊。好啊，但是他还是很痛啊。那后来就是慢慢的，那医生他就帮我做一些，就是像刚才医师所做的一些动作，然后他觉得我的关节的稳定度很好，应该不是韧带的问题或怎么关节的问题。他认为就是那个肌腱，什么肌腱鞘囊或什么发炎。那其实我后来我那时候的重点都是集中在我的膝盖，我重点就是觉得想，这膝盖很痛啊，这边痛那边痛。就是感觉不出来，就是说，如果可以感觉得出来哪里痛，里面哪里痛，但真的是神啊！因为我就觉得我都很痛啊，然后后来就是到最后那个医生，因为我连续去看那个骨科，看了到最后有5、6次了，每一次就是拿消炎药、拿肌肉松弛剂回来吃，然后吃完大概休息1个礼拜，就又去打，然后打完隔天就不能走，就是这样连续好几次。那后来有一次我就狠下心来。医生就说，好，我这次我开2个礼拜的药给你吃，你吃看看。然后我真的那2个礼拜我就都没有去运动，然后就休息，然后也去中医诊所做复健啊，做治疗。然后做到复健，最后才发现其实有点像是在下面肌腱这里真正的痛点啊，是在下面这里。对，然后大概休息2个礼拜，药吃完了，我就想说可以再去运动。然后运动之后隔天又不能走，那不能走之后，我就再去看那个骨科医师，因为很痛。然后我就说有没有什么方法可以让我赶快可以运动？然后医生就说那你消炎药吃那么久，那我干脆帮你打一支类固醇。然后直接就是因为我一开始我不知道我患部在哪里，后来我才比较明确知道说我患部大概在底下这个地方。然后他就帮我打了一支类固醇，然后打了之后大概隔2天我又跑去打球。就是到现在其实才可能2、3个礼拜的时间，就是我现在去运动。然后我回来都会冰敷或怎么样，可是我隔天我还是会觉得有一些酸痛感。然后像今天在走路有时候都会，然后在学校上课就是这样子，就是跛着脚在上课。我不知道说是不是应该是真的是休息还是怎么样？大家建议不建议他休息？好，因为现在我还没办法说，因为我还没有查出来。
啊，你看看这个历史啊，真是很波折，太辛苦了，哎，也减肥了，对不对？然后也那个有很伤心的感觉，对不对？啊，好，可以。它的时间蛮长的，蛮长。我要看一个东西，啊，你尽量放松啊。当他放松的时候，看他的膝盖够不够直，够不够直，够不够直？你慢段，我没有答案了，我没有讲答案，你不要对我影响。有没有直不直？够不够直？看得出来吗？好，我快拿出来，你看这个右脚啊。它会不会这个比较下降？比较下降啊。然后我要看看它的两只腿的长短。左边比较短。嗯。因为我的拇指压在它的内踝，我一比，好，但是现在不准啊，我拉长它，同样的力量拉长它，哦，左边是比较短，好，大家要测量内踝，测量到长骨前上棘，内踝长骨前上棘比较，还有内踝跟肚脐之间的距离，两边比较。在测量长短腿的方法，基本上他的左腿有一点短，有一点点短，好，短不是罪过 ，OK， 不管它，我看到这个有一个问题存在，好，那么现在放下来，我不会拉很高哈，拉到这里就好了。这块肌肉我就没有带起来。跟这块肌肉的比较，左边萎缩，右边正常。第二个问题，左腿肌肉萎缩，按照刚才的步骤点来做，尽量放松。你没有放松。有没有不舒服？没有。有没有不舒服？没有。有没有不舒服？有一点痛。还有软骨。哦，你们很幸运。另外一个问题，半月软，内侧的半月软。到现在为止，你不要马上自满哦。我找到问题了，哎呀，就出这个问题。哦，正好，还没有检查。内侧韧带有没有不舒服？没有。外侧韧带，刚才说打过针。对，他打过针。对，没错，他打过针啊。好，但是我这样子那么大的力量下去，它应该是 override 它的，有不舒服？好，那么刚才。我要检查的这个韧带，我要纵向，对不起，呈直角方向去推它，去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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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它 ，OK， 把十字韧带松掉。不舒服，这四个动作都没有不舒服 ，OK。好，现在再检查一个刚才没有说到的，就是它的 hamstring 胯后肌，它的内侧有一个滑液囊，我看看这个问题有没有问题，有不舒服？
你们很幸运，又找到另外一个新的东西了。大声一点。好，看看它的位置。我这样会，我就是之前受伤的时候，我脚没有办法。哎，你这样有没有不舒服？这里会有点不舒服。啊，我挤压到刚才它哇的那个位置，我挤压到我的力量是往那边挤。哦，很痛。很痛，对不对？嗯。这样子痛不痛？比较好一点。不会。有没有？啊！同样是弯曲膝盖哦，我要力量在哪里就在哪里。你游泳吗？没，很少。有游蛙有吗？有。是不是小蛙？有没有？那你应该去那个游泳西级教练训练啊，你会考这个。我游泳只是兴趣，打羽球也是更他这个问题啊，他这个问题啊，是小蛙这个动作带来的问题，这个伤害。小蛙，好，小蛙跟大蛙差别在哪里？啊？动作比较小。小蛙是大腿并在一起，用旋转翘腿，然后大蛙是膝盖分开，然后大腿就是收大拇指动作，然后再夹起来。很好。比较少用到膝盖。很好。那么再专业一点的说明，小蛙是利用髋关节，跟着大蛙利用髋关节，小蛙是利用膝关节搅拌。刚才我说过喽，我们的膝关节只有什么动作？只有这个动作，弯曲、伸展。我们的膝关节不能这样子搅拌的。小蛙就是这个动作，就造成后边那个。好，那么看膝关节整个结构。刚才讲过了，内侧半月软骨有问题，内侧这个滑液囊有问题，这个两个问题绰绰有余的让你肌肉萎缩掉，你不敢用力。好。要常常比较。OK， 你的问题找到了。其实刚才你提到一个就是，到最后你缩小范围，缩小到哪个位置？这个已经，你急性期的时候很广泛，慢慢经过一段很长的时间以后呢，那些地方有可能好了，你的痛觉也没有了，然后就缩小这个范围，就 localize一些问题出现。好，利用这个案子。个案，我就要说明一个事情：发炎反应。发炎是身体要修复自己的一个过程。发炎反应是身体修复自己组织的一个过程。刚开始受伤的时候，身体马上派我们的部队，我们这个部队就是我们的白血球，去把受伤的组织。去清除纤维母细胞，去分泌胶原蛋白，去修补。但是在这个之前，血管扩张、收缩，受伤的部位它发出一些化学的物质，诱导白血球过来修复。这个反应是急性反应，发炎期。这个时间只有3天左右，也就是说，当我们注意到我们身体的不舒服，当我们发现我们身体的某个部位的存在的时候，它就是已经有受伤，假如说你这个时间你不理会它，你的自我感觉就没有了。
因为我们这个生物体要生存，我们的大脑不会管你太久的，一旦你不管它，它就不管了，它再重新再注意其他的生存的一个所必要的要件。所以说，当我们身体有什么地方有问题的时候，它在几天以内没有合理的愈合，没有合理的修复的话，你一定要找医疗协助。急性反应期以后呢，接下来几个礼拜的时间，它就增生，我们的白血球开始增生，来合成很多需要修复的元素。根据你受伤的部位是什么东西，它就合成什么东西。那么这个时候是几个礼拜，刚开始急性反应期第一期是几天，后来是几个礼拜。它的修复是没有智慧的，没有按照你的功能而修复的，你需要有功能的恢复，就需要做一些事情。这些事情就是在复健的领域里边是很讲究的。所谓复健，就是把你恢复到从生病恢复到健康，恢复到你原来的样子。不管你中风也好，不管是肌肉骨骼运动系统受伤也好，都让你马上回到运动场上，这个才叫复健。复健的领域包括你的感冒也需要复健的，但是通常没有太注意这个问题。那么刚才讲的是第二期是几个礼拜，是增生期。那么增生期以后呢，再讲第三遍，我们身体的增生的修复是没有智慧的，它唯一的目标只是让你稳定而已，让你不痛而已，你稳定就不会痛啊，稳定而已。可是能够恢复功能呢，就靠第三期，第三期叫重塑 remodel， 重塑，让你这所有纤维那个胶原蛋白慢慢排列组合起来，纵向的，你才能够功能、肌腱功能、韧带功能能够最强。今天我有带一条绳子，我用它来作为我们的 collagen 胶原蛋白的模型。胶原蛋白，它这个地方也是身体里面的胶原蛋白的问题啊。这个已经到生化的层次啊。我们用这条绳子很好，是一个模型。胶原蛋白是三股螺旋，就像这条绳子一样，它的三股螺旋，有没有看到？它的三条，三股螺旋，它在胶原蛋白的时候呢，它形成一束，一股一股的胶原蛋白丝跟另外一条之间，它有连接，叫 cross link， 然后这样子它才不会散掉。在修复过程里面，要每一条胶原蛋白，它就从纵向，那么你这个韧带，你这个肌腱就很有力量。在第二期修复的时候，它是乱七八糟乱修的，乱修。所以说，在复健的过程里边，我要把一些横向的没有用的通通给它破坏掉，让它长成这个样子，那才叫功能的恢复复健。讲到这里，我应该说我们尤其是东方人、中国人，我伤筋动骨，我们要多吃一点补骨胶啦，还是那个姜母鸭啦，还是坐月子要吃什么打游击，对不对？其实你也吃了很多猪脑啊，那你会不会变成什么脑？你吃什么东西？我们身体通通的分解掉，吸收以后，身体才合成。